也今年会把我们新的车款，像刚刚350啊，一定有300这些新车来推它的新的改款以及它新的功能。这个概念车未来会推出，那我也希望各位能够看一下光阳对未来的一个看法。我们赛艇S400在9月推出，我们的公开售价是包含排险是228,000块。